中国中央政府高度重视台湾同胞的健康福祉，在一个中国原则前提下，对台湾地区参与全球卫生事务做出了妥善安排。新冠肺炎疫情发生后，中国中央政府已向台湾地区通报疫情约400次。过去1年，批准台湾地区卫生专家参加世卫组织技术活动44批，47人次。台湾地区设有国际卫生条例联络点，能够及时获取和通报突发卫生事件信息。所谓国际防疫体系缺口，根本就是无稽之谈。我们再次奉劝民进党当局，以疫谋独，绝无出路。中方也敦促个别国家停止将卫生问题政治化，停止借台湾问题干涉中国内政，否则只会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，注定以失败告终。